好，国庆烟火昨天晚上是在新竹的海山渔港释放了长达20分钟的华丽焰火秀，提前替国庆暖秀，我们带您回味。焰火把夜空点缀成美丽花布，新竹海山渔港晚上10点展开长达20分钟的华丽焰火秀，提前替国庆暖受祝福。哇，好漂亮的烟火！16寸焰火弹从海域朝天空发射，低空100公尺，高空500公尺，空中绽放宽度大约1000公尺。焰火秀分6大主题，孔雀开屏象征世界和平，大牡丹花则是祈求幸福美满，壮阔气势，民众看得目不转睛。快快快，饮酒卖开海，来来来，再灌美我上海，酒若起风，像小狗乱撞。啊弯。除了视觉响应，活动上还请来实力派唱将张秀清、蔡小虎轮番上台飙唱。国庆前夕，民众齐聚新竹，提前和中华民国说生日快乐。中天新闻综合报道。